安邦和欧阳俊起了冲突，欧阳俊反问林安邦，如果他是自己难道不想出人头的吗？难道要一辈子当千年老二吗？林安邦只觉得欧阳俊可笑。欧阳俊的名字留在了荣誉墙上，并被授予了二等功，欧阳俊满眼欢喜，并向安雷提出了换连队，他已经在战刃连得到了最高的荣誉，提干也是志在必得的。安雷和政委觉得欧阳俊是个人才，但还有待进步。下桌的脸色一直不太好，解散后就跑去吐了，但是又什么都吐不出来。林安邦和义子梦以为他是不甘心，下桌说自己这段时间一直都这样，义子梦觉得像神经性呕吐，建议他去找黄文看看。下桌去找了黄文，黄文决定对他进行催眠治疗，在黄文的引导下，下桌回到了最熟悉的操练场，茫然无措地在寻找着其他人，却始终得不到回应。下桌情绪逐渐激动，他一直喊着灯亮了，黄文连忙停止了催眠。下桌清醒后还不断重复着灯亮了，灯真的亮了。黄文相信下桌，他告诉少帅，当科学方式打开大脑最深处的记忆后，事实一切都会还原。少帅叹了口气，今天专家组就会出结果，他们也是真的为下桌捏了把汗。安雷接到专家组电话，给吕珍打了电话，专家组的结论是只是灯没亮，导弹也是一切正常。杨万金对下桌的态度并不好，因为失去了这样千载难逢的机会，他们都失败了。下桌遭受着质疑，忍耐着巨大的心理折磨。黄文给黄富打了电话，他希望黄富帮个忙，来基地一趟。战刃连第100枚导弹圆满成功总结大会，安雷并没有大张旗鼓的授军功章，而是讲述了遇到的困难，还为郎永成记了三等功，林安邦、义子梦嘉奖一次。总结大会刚结束，下桌又跑去吐了一次，王显明见状很担心，想让他去医院，下桌表示这是他的心理问题。王显明知道他是从发射以后才有这样的情况，便开始开解下桌，他当了这么多年兵，也从来没有打过一枚导弹。王显明带着下桌去了训练场，说要给下桌做个示范。王显明把每个发射步骤都记得清清楚楚，以便发射流程结束，王显明问下桌想做好的，还是无人替代最好的那个。想明白这一点，下桌在部队就会越走越远。王显明希望下桌能明白，尽管他心里有委屈，但男人的胸襟能撑起一片天。王显明表示，他相信下桌。王显明唱着军歌离开了，下桌眼中意味不明。吕珍遇见欧阳俊拉着他要陪自己聊天，欧阳俊知道吕珍想说什么，其实他也不想下桌那个车组是那样子。可是真的发生了。吕珍说下桌一直在怀疑自己，跟欧阳俊比简直一个天上一个地下，欧阳俊认为每个人都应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吕珍问欧阳俊知不知道战友的意义，战友情是超出了亲兄弟甚至手足之情的感情。他希望欧阳俊能够学着去改变，如果他缺了战友情这一刻，也许将来会后悔。
欧阳俊连忙表示他明白了，但是他不知道该和下桌说什么。吕征说有时候不一定要说什么，可能陪伴也是一种感受，做什么都不如坦诚相待。欧阳俊结结巴巴地拿着二等功的奖金来找下桌，说是对他的补偿，希望下桌明白他只是想在工作上超越下桌，生活中他们还是朋友。下桌拿着奖金，简单道谢。黄富去了呆机库，他是这个型号的导弹专家。